翠鸟筑窝。树林中有一种鸟，长得不大，胆子也很小。因为它的羽毛是青绿色，所以人们叫它翠鸟。翠鸟疑心很大，怕人们去捕捉它，所以总是把巢筑在老高的树枝上。而等它们下了蛋之后，又怕蛋从窝里滑下来打破，所以又造了一个比较低一点的新巢，然后把蛋搬到新巢里来。等到小鸟孵出来了，叽叽喳喳的要吃食时，翠鸟又怕它们从巢里跌下来摔死，马上又做了一个离地面较近的新巢。等到小鸟要学飞，站在巢边，开着2个翅膀，想往外飞时，翠鸟怕它们会跌死，于是又造了个新巢，离地面更近了。这时，孩子们也很容易地捉到它们了。